记者陈怡佳台北报道，最早曾于1986年首航台北的蔚来皇家航空，近年仅以包机形式营运台湾市场，但蔚来皇家航空今天宣布，将于今年12月3日重返台湾市场，届时将由每周一、四、五共计三班从桃园直飞蔚来首都斯里百家湾市，以空中巴士A320neo 直飞。蔚来皇家航空执行长 Karim Chand 表示，对于蔚来来说，台湾是充满魅力的观光业市场，也是蔚来航空主要航线之一。蔚来皇家航空于1986年首航台北，很兴奋能够重返台湾市场，提供旅客直飞蔚来，利用蔚来航空飞行网络串联至多个国家及提供多元化的产品选择。根据蔚来皇家航空规划，桃园蔚来航线每周一、四、五上午11点从蔚来起飞，下午3点半抵达桃园机场，回程于下午3点半起飞，晚间7点抵达蔚来国际机场。蔚来皇家航空目前拥有13架客机，包含5架波音787-8梦幻客机，各4架空中巴士 A320neo 及 A320ceo 型客机，其中3架 A320neo 将于今年8月底、11月陆续编入机队，其中2架旧型 A320ceo 型客机将依机队重整汰换。蔚来皇家航空今年荣获由 ABAX 航空评比机构所颁发的4星级亚洲区优质经济舱、亚洲区域优质航空公司殊荣，以及 TripAdvisor 旅客首选最佳经济舱及亚洲最佳区域航空。近期更于 Skytrax 航空评比机构世界百大航空中，由原本的第92名跃升至78名，持续拓展机队与飞航版图，秉持安全、优良的服务品质提供飞航服务。